在为大家介绍一款双目包装机械 TD-1 金丝线扎口机。这款机器主要用于食品包装，像面包、饼干、糖果类的包装袋扎口，还有像礼品包装、文具、玩具的包装袋扎口。现在我为大家演示一下机器的操作过程。操作很简单，先插上电源，然后打开前面的红色按钮，然后机器就处于工作状态。我先给大家试一下，只要放到这个刀口处，它会自动完成扎口。这个就是它的扎口效果。我们取下来给大家看一下，还是很紧的，扎口效果还是很紧的。接下来我用包装袋，糖果的包装袋，给大家扎口试一下。我们应该先将袋口拧紧，然后将袋口放入扎口机，这样就完成包装袋的扎口，打扣还是很严实的。